欢迎您订阅加拿大中文国际频道，您的订阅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如果您有需要了解的问题和有关加拿大的新闻，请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行业团体警告，特朗普关税或重创美国铝市场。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宣布对进口钢铁和铝材征收25%关税后，加拿大市长、工人和行业代表纷纷警告，这可能会导致大量失业，并对两国的产业造成长期伤害。他们表示，加拿大已经开始感受到关税的冲击，并希望白宫能在美国企业和消费者遭遇痛苦后重新考虑这一政策。哈密尔顿是加拿大的钢铁工业中心，市长安德里亚·霍沃斯表示，该市从未面临如此严峻的挑战，整个城市都会受到影响，不仅是钢铁行业的28000名从业者，还有整个社区的经济。他表示，关税持续的时间越长，我们的产业就越可能遭受永久性损害。在安大略省苏圣玛丽市，阿尔戈马钢铁公司已经暂停了对美国的出货，等待美加政府协商的结果。市长马修·舒梅克强调，如果关税长期存在，将对这个高度依赖钢铁产业的城市造成毁灭性影响。不只是钢铁工人，连当地的餐馆、超市都会受到波及。加拿大钢铁生产商协会副总裁弗朗索瓦德·马雷透露，部分钢铁企业已经开始裁员，并预计未来几周会有更多岗位流失。加拿大铝业协会会长让·希马尔也警告，美国客户的订单已经开始减少，铝材可能在加拿大工厂积压。他举例说，可口可乐上个月曾表示，如果关税生效，将改用塑料瓶取代铝罐。25%的关税对市场是毁灭性的，希马尔说。美国铝需求正在受到破坏，我们已经开始看到这一趋势。如果关税持续，加拿大生产商可能转向欧洲市场，但他指出，部分客户如汽车制造商已签订长期合同，必须接受更高的进口铝材成本。福特汽车公司首席执行官此前也警告，这一政策将严重冲击美国汽车产业。面对美方关税，加拿大政府宣布反制，对近300亿加元的美国产品征收25%关税。希马尔认为，华盛顿迟早会因市场压力放松关税，并敦促加拿大政府保持强硬立场。这种政策无法长期持续，完全没有经济逻辑。他说，我们必须划清界限，坚持到底。在 BC 省基地马特市，力拓公司的铝冶炼厂是当地8000名居民的主要雇主。市长菲尔杰穆斯直言，基地马特的建立就是为了铝产业，如果铝业受冲击，我们的社区也会受到影响。与此同时，萨斯喀彻温省省长斯科特莫透露，政府正在制定计划，帮助钢铁工人保住饭碗，但尚未公布具体细节。联合钢铁工人工会里贾纳分会主席麦克戴在新闻发布会上直接向特朗普喊话：“够了，必须停止！”这不仅损害加拿大经济，也在伤害美国工人。他补充说，虽然里贾纳钢厂目前仍能维持生产，但政策的不确定性让工人们感到焦虑。没人知道特朗普接下来3小时会做什么，明天又会发生什么。在美加贸易关系日益紧张的情况下，各界正密切关注华盛顿是否会调整政策，以避免两国产业遭受进一步损害。卡尔加里机场安保事件，渥太华航班被取消。3月12日，原定从卡尔加里飞往渥太华的西捷航空 WS64 航班因安全威胁被警方介入调查，最终航班被取消。警方介入，机场加强安保。西捷航空确认 WS64 航班原计划上午10点45分从 A22 登机口起飞，但由于安全问题需要彻底调查，航班被延误。随后，卡尔加里国际机场与皇家骑警及卡尔加里警方联手展开调查。上午10点30分左右，大批警员和警车出现在机场，皇家骑警警犬部队也进入国内航站楼 A 区进行搜查。机场管理局表示，尽管风险较低，但已采取所有必要的安全措施，确保旅客和工作人员安全。同时，该事件对其他航班影响不大，没有出现大规模延误，乘客被迫等待，航班最终取消。事发时，旅客们正在登机口等待，警方突然赶到，展开调查。
乘客乔什特里姆斯特拉说，起初以为是有乘客闹事，没太在意，接着就看到警犬进入飞机，在登机廊桥和货舱四处嗅探，随后所有乘客被要求离开航站楼，并重新通过安检。另一位乘客尼古拉斯蒙杜原计划结束滑雪之旅返回家中，但突如其来的安保事件让他们不得不重新安排行程。他表示有点吓人，从没遇到这种情况，更别说有警察和警犬介入了。航班状态从延误变为取消，大约在下午2点正式通知乘客，一部分旅客被安排在当天晚上飞往渥太华，另一些则被改签至次日早晨的航班。皇家骑警尚未公布此次安全威胁的具体内容，也未透露是什么原因触发了警报。新闻来源 CTV 新闻。北孚母公司破产后，魁北克电池厂前景不明。瑞典电池制造商 Northvolt AB 宣布破产后，其在加拿大的电动车电池厂项目是否会继续推进，仍存在不确定性。Northvolt 北美公司表示，母公司已尽全力寻找可行的财务和运营方案，但最终未能成功。尽管如此，该公司强调自身仍保持偿付能力，并计划继续履行对员工的承诺。魁北克电池厂建设前景不明，该项目被命名为 Northvolt 6号厂，预计投资70亿加元，选址在蒙特利尔东部约25公里处。该厂原计划用于生产电池芯和正极活性材料，以支持电动车产业。然而 ，Northvolt 北美公司发言人伊曼纽尔·鲁亚尔莫罗拒绝确认工厂建设是否会按计划推进。他表示，关于子公司的任何决定将由破产管理人和债权方在适当时候做出。目前，该项目的未来仍充满不确定性，外界正密切关注 Northvolt 北美公司如何应对母公司的财务危机。新闻来源：加拿大新闻社。北孚母公司破产后，魁北克电池厂前景不明。瑞典电池制造商 Northvolt AB 宣布破产后，其在加拿大的电动车电池厂项目是否会继续推进，仍存在不确定性。Northvolt 北美公司表示，母公司已尽全力寻找可行的财务和运营方案，但最终未能成功。尽管如此，该公司强调自身仍保持偿付能力，并计划继续履行对员工的承诺。魁北克电池厂建设前景不明，该项目被命名为 Northvolt 6号厂，预计投资70亿加元，选址在蒙特利尔东部约25公里处。该厂原计划用于生产电池芯和正极活性材料，以支持电动车产业。然而 ，Northvolt 北美公司发言人伊曼纽尔·鲁亚尔莫罗拒绝确认工厂建设是否会按计划推进。他表示，关于子公司的任何决定将由破产管理人和债权方在适当时候做出。目前，该项目的未来仍充满不确定性，外界正密切关注 Northvolt 北美公司如何应对母公司的财务危机。新闻来源：加拿大新闻社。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您的订阅、点赞以及评论都是我们做出更多更好节目的动力。我们下次节目再见。